这样下去我就神经衰弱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鸡。昨天晚上起来4次了，你们可能纳闷我为什么穿着衣服。那傻狗哈西豆豆这两天不知道咋回事，一直打呼噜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！不行不行，我得找他算账去。现在都打呼噜这么大的声音，晚上可想而知声音更大。有病啊！是不是有病？你狗狗做梦正是狗粮呢！你一个132把狗狗喊醒了，吓人狗狗一拘灵。打扰你的美梦了，吓得你一拘灵。你是被我吓醒的，豆豆。那我呢？我一晚上都没睡，你知道吗？小吉，你一晚上没睡，你为啥不睡啊？是不是你媳妇又打你了？再说了，你没睡关我啥事啊？你吓我干嘛？跟你有啥关系？跟你关系可大了。豆豆，我也不想打你，你怀着小宝宝呢。你给我说，这两天你晚上打呼噜，睡觉打呼噜，是不是故意的？打呼噜？不会吧？你狗狗怎么没感觉到？我就感觉这两天晚上睡觉可香可香了。打呼噜不可能，你狗狗从来不打呼噜。嘿，小鸡，难道是我肚里的6只小二哈在练习我们哈族的独特技能？你们哈族的独特技能？你们哈族的独特技能除了拆家，还有什么给打呼噜有关的啊？小鸡，确实有一个跟打呼噜相关的技能，这是我们哈族独特的技能，听好啊，小鸡！小鸡，就是这个狼嚎，是不是跟打呼噜特别的像？肯定是小二哈在我肚里练习技能呢。滚一边去啊！给我滚一边去！还嗷！你就是想把你打呼噜嫁祸给肚里的小二哈。你觉得我拿小二哈没办法，舍不得打小二哈？豆豆啊，你现在学这个飘了呀，学会嫁祸了啊？还咬我是吧？还咬我是吧？大家说这傻狗这打呼噜怎么治？千万不能让他嫁祸给小二哈。这本来啊就是他这个，要不然就是故意的，要不然就是这个不知觉的。大家说有没有什么治疗二哈打呼噜的好办法？有的话欢迎给小鸡下方评论留言，好不好？还是那句话，喜欢小鸡视频的，把小鸡的视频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吧。救救小鸡吧，2天晚上没睡好觉了。咱们呢下期再见。